接下来方程老师要来问大家几个问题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说7除以3呢，它的商是2，余数是1。好，那当然我们可以很快用7除以3，然后商是2，然后除出来，好，有1啊。那这2跟1呢，就得到商跟余数。好，那这个我们都会。好，那我们要问说呢，那如果7除以-3、-7除以3，还有-7除以-3，它的商跟余数各是多少？好，那这要怎么做呢？那我们知道整数的除法原理里面告诉我们说，如果被除数好是 a， 那么当你 a 除以除数 b， 好，那你会得到啦的商呢，比如说叫做 q， 好，那你的余数呢叫 r， 那它有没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那我们知道就是说，你的 a 呢其实可以等于 b 乘以 q 加上 r。那这个7除以3等于2余1的话，7其实可以写成3乘2再加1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同样的道理。好，那所以呢，这个一除里面这些商跟余数有没有什么限制呢？好，有没有什么限制？当然有的。这余数啊，它应该是介在哪里？好，余数如果正整数，我们知道它介在0跟除数之间。所以你的 r 呢会在0跟除数之间。可是如果你的除数是小于0的，那你就要加上个绝对值，因为你 r 要大于0，大于等于0。如果你不加一个绝对值，大于等于0，怎么会小于一个负数？这不对。好，那7除以-3等于多少呢？好，那同样的，我们用-3的绝对值先算出来是3，所以你的余数应该介在0到正3之间。好，0到正3之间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在算的时候，如果你7等于-3乘上-2，那这样就是6了。6加上1，好，但是1有介在0到3之间，所以这是可以的。那如果我们用-1的话，那这样子的话就是3要加4就没有介在我们的这个之间，所以它就是有问题。好，所以这个用0的话也不行，0加7呢差更多。好，所以你用-3，那这样子的话变成9，好，9的话-2，好，加上-2，那-2也是没有大于等于0，这也是不行。好，所以呢，你这个用比它小、比它大、比这个-2小或者比-2大都不行，就是唯一确定一组。这除法原理呢，所得到的这个余数是唯一的，唯一的。那因为余数唯一，你的这个商也唯一，所以这个就是会得到唯一的商跟余数。好，这个是我们一个被除数除以除数不等于0的时候得到的商跟余数呢，那这个都是一个唯一组，这叫做整数的除法原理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刚才已经得到的这个7除以-3的商跟余数都唯一。那如果-7除以3或者-7除以-3呢？好，因为它的绝对值都是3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写，直接写。好，那它乘以-2加1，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可以得到的是这个-1是不行的，所以再改一下。那如果用-3的话，这里就是-9就会加2，那加2就可以了，2介在0到3之间，刚才-1没有介在0到3之间，那所以这个
这个所得到的这个是唯一一组。那我们用负7用负3来看看呢比如说你要用多少呢？最好你负7的话呢，你要比它怎么样负的更多负的更多的话，那这样后面才会加上一个正数否则你没有比它负的更多，你就是要减加上负数就不合。好，那用2的话，负6并没有负的更多，要3的话负9，负9就比它负的更多啦。那这样是加2，那2介在0到3之间，那就可以。好，那用4可不可以呢？4的话负12，那这样要加5。好，那5显然不行，就大于3了，就不可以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，你看这个大显然是不行的。那比它小的话呢，比如说用负2，那可不可以呢？好，那负2当然差更多啦，这个正比它大很多不是负很多，那这样就要负的更多。那负的更多，余数是就没有大于2，那当然就不行，所以这就不可以。所以你会发现你怎么样做，它都是唯一一组的这个余数跟商商跟余数。这3组的商跟余数我们就得到了。好，那这是除法原理。余数呢要介在0跟除数的绝对值之间。好，特别要注意到，如果负的时候要加绝对值，当然也没问题。